这里是湖北利川，属于大南深处。今天来的这个地方非常特殊，就是有一个庄园，内外有别。在这个庄园里面是一只蚊子都没有，出了这个庄园的大门就有很多蚊子。这个谜几百年来一直没有解开，今天就来探索一下。大家好，我现在在湖北利川，这里就是桂枝沟。可以看到，我现在走在一个农村，有很多农作物啊，有菜，这些还是玉米。那今天我们来探索一个奇的东西呢，就我们说的，看到这里有苍蝇，还有蚊子，特别是这种农村树木比较茂密的地方，到了晚上非常多的蚊子。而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庄园，听说里面常年是没有蚊子的，很奇特。利川市区开车这里大概开了1个多小时，很多人没见过农村的样子。农村经常就是这个样子，上下都是有种了农作物的。相信很多人都没见过这些东西，特别是利川这一块，很多神奇，像还有榆木寨。榆木寨我们过2天去看一下。腾龙洞我们已经去看过了，腾龙洞被称为中国现在已经探索最大的一个龙洞，最长的一个。下面就是村落，这个村也在大山深处，刚下完雨，这个风景还是非常不错的。朋友们看到没有？小道一直沿着这个上去，很惊险，很好玩吧？看这个庄园，先简单介绍一下。大概是250-260年，他是瞿氏的祖先在这里居住，建设了这个房子，然后慢慢的传承下来。听说现在里面还有人居住，等一下我们跟当地的村民那些人聊一聊，让他们给我们介绍一下。可能开始的时候很多人以为那这些房子没有蚊子肯定是建筑材料的问题，其实不是我们想的那么简单。走上去这个还有点陡哎。叔你好，您住在这里是吧？那个瞿家庄园在哪里啊？这里啊，就在这里是吧？哎，就在这里啊。哦，您是住在里面吗？哎，您住了多少年？啊，住了多少年？我几十年噻。几十年住在这里是吧？哎，那这里我是那个院子的人的吧？哦，你就是这个院子里面的人。哎，整个那一排，一直到昌家坝那些人都是我们那个院子出去的。哦，就以前都在这里住，然后后面搬出去了。都在这里住的。哦，那你也是姓瞿？哎，我姓瞿。您今年年纪多大了73的。73，那是爷爷了。你是哪里的？我是江西人，听到这个地方来过看一下，听说很独特。哦，那好。来进去看一下可以吧？进去。现在我们那个搞的院子没得人做的。没多少人是吧？把那个搬完的。搬完了。这个巨大的石头是干嘛的？就是那一条的。这个石头是做什么用处的？这个桅杆灯，过去的。过去怎么了？过去的我们2个桅杆灯像那个大，都是立起去的高。有多高大概？那一丈起码2丈高。2丈高。都是。做什么用的？那是过去顶着。出文才。出了人才。才有那个家伙嘞，那不。我明白了，就等于是说现在考上大学，过去比较好玩。明白了。就是说。那没得那好管子，那都不敢的。不敢立桅杆。就没有说有身份是不能放的。这个地方就属于大门，从这里进入里面的院子，里面是没有蚊子的。就是这个大门是一个分界线，站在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呢，晚上或者其他时候有蚊子，但是进去里面是一只蚊子都没有的。以前这里有一个木门，等一下痕迹才能看得到。那么这个地方是叫朝门，不叫大门。大门是从这里过去，那个空旷的地方以前是大门，
这里是叫朝门，就我们说的朝外看的朝门。像这个有什么说法没有？这个啊，那你们看有指示的人，这个朝门起么作用？啊，它这里好多石雕啊，它这个石雕上面画的是什么？而且好像看出来它有点像那个神兽，你看上面是龙，还有麒麟这些，哎，就是可能是意思守卫大门的意思。说的就是从这里进去就没有蚊子，外面我站在这里没有蚊子。这个是您孙子吗？哎，孙子啊，多大了？8岁了。8岁也在读书，现在放假了啊。啊，行。那是最小的。最小的。哎。那大的孙子多大了？大的30了。30了啊，那你差不多重孙子都看到了。重孙。啊。现在草根长起来看不到个哈。哦，那这里全部是在石头上面建的房子啊。哎。那个房子从那个都是我们的正堂屋。哦，正堂屋。那个电线杆和那个排列，都是正堂屋那个当中。这方都是火烧完的，后面新建的。就是正堂屋，那两边是等于是厢房。像这个地方啊，存在了多少年呢？那个。那讲倍数噻，几百年噻。几百年，从清朝传过来。那朴树呢？有朴树才看得到。啊，对，有族谱才能看得到。那平常我们也没那个街道啊。传承了多少代知道吧？不知道。也不知道。不知道。那我们那些不知道。啊，反正有几百年的历史是有了。那起码。200-300年噻。啊，像你们这里最多的时候，就这个院子里面住了多少人？这里啊，住多少人啊？那100-8人。哎，我问一下爷爷，他这个地方为什么会没有蚊子呢？那是过去一个大官这个当子出去耍坐在那个朝门口，春来凉快，坐来歇凉有蚊子咬。他说是这是个什么东西好，他说是那你给他朝门外头去就把他赶出去。都是那个一句话都是这样传说。朝门里头没得那现在有没有什么专家或者学者、文化人来考证，说是什么原因？没那个说是原因，就是说我们现在站在这个院子里面就没有蚊子，只要出了这个大门就有蚊子了。出了大门就有蚊子。那你们基本上以前住在这里，晚上是不用点蚊香，也不用挂蚊帐，什么都不用。蚊帐也没得。对，那是挺奇怪的，那确实很少见得到哈。人家常说，要不是木头，要不就是其他原因造成的。但是我看这里，因为这些木头是后面建的，那估计也不是石头，不是木头的原因那个是过去的。那就是过去的。那个也有100多年了吧？那是100多年了。100多年。你们现在这个房子，如果说会不会保护修缮一下？因为我觉得如果不修缮一下，可能会倒那是你没搬到下面去啊？我们没有。住在这上面舒服是吧？我们都在这里，住老家。这是老家，对，老宅。那这些石头确实很大，我感觉这里整块都是用石头铺起来的对不对？你看这里是石头，地下也是石头，上面也是石头。那这些蚊子有没有可能跟这些石头有关系？那搞不清楚。也搞不清楚，反正就是这里面没有蚊子。贺龙在我们的住上。贺龙。在哪里住的？住在那里。就是那前面那个小房间是吧？贺龙元帅是吧？那我们原来我们那个院子只有那个地头进出的其他地方进出不到。就是靠这个朝门这里进出。那些地方都是围完了的。以前这里就很热闹了。住的人多，那个吃饭的时候，大家每家每户都在这个地方聊天，这样是不是挺好玩的那是好玩。像这些石头上面全部。那些石头它都有花纹对，这些石头上面全部是有花纹。它那个都是正堂屋。正堂屋。那个过去我们那个堂屋修得很好。修得很好。那60几年了，60几年烧掉了。
64年。64年烧掉了是吧？这里就是巢门。刚才这位爷爷说，这个地方为什么没有蚊子呢？就像他们现在一样的，坐在这里，就是说传说几百年前有一个官员坐在这里休息，快傍晚的时候就快天黑，坐在这里，然后有只蚊子进来咬他，他把它打死了，然后其他蚊子还又来，他说来这里干嘛？就把那些蚊子赶出去了。那意思是说他在这里守护一样的，有他在，蚊子就不准来。所以这个传说就是说，从那以后这个地方就没有蚊子了。这个只是传说，但是我觉得这个是不可信的，可能还是旁边的一些物理条件造成的。特别是我刚刚飞无人机的时候，在外面的话有蚊子，然后走到里面呢就没有蚊子了。对，你好，您住在这里是吧？住在这里还是住在上面？住在这里啊？没住在下面去啊？现在我们继续往前走，刚刚在这个没有蚊子的屋看了一下，然后这边听两位爷爷说，这边还有一些建筑，好像还有他们的祖坟。不过现在这里不太好走哎，因为刚下完雨，很潮湿。这个应该就是他们的祖坟，修的还不错。哇，这里就有蚊子了，在耳边嗡嗡响了。哇，以前这里还有桌子，有凳子，有一个这个石凳子啊，凳子这么长哦，这里边有桌子，那里有一张桌子，打牌的、象棋的，那个大的。哦，以前都在墓前有桌子有凳子这些。就是它都围好了嘛，围好了全部是石头啊。哦，那挺华丽的。这个给它抽起来，这是3块大石头，这是前面搞的有文字的。哦，那挺华丽的，就是有一个桌子，有一个凳子，还有个椅子。哦，2个长板凳。长板凳。长板凳就是在这里的，很长的。哦，那还真没见过。是吧？这一块大的搞在中间，那一个就是两边的门。风景上面就全部修到了上面去了。等于把它这个坟盖住了一样。就是前面挡住了嘛。啊，那真是与众不同啊。哦，那可能是给那个守墓人坐的，很休息的地方。有可能啊。就是那个意思。啊，爷爷现在多少岁了？80多了。80。以前一直在这里生活啊？啊？一直在这里生活。生活了。哦，以前在那个位置啊。啊，以前有个生产队在这里。有个生产队，现在和搬的差不多了。我们常说，有一老就有一宝。像这位爷爷80岁了，一开始问他们其他的几位那个爷爷啊，都不太知道这里有多少代。像这位爷爷，他一来就说，这个地方传了12代，他是看过家谱的。所以我们说一老一宝嘛，很多事情这些年老的长辈才知道。80岁了，看起来身体还挺硬朗的，还能爬坡、爬山、爬阶梯。并且刚才这位老爷爷他说，这里是传了12代，大概是260年到300年，并且这位老爷爷说，他们这个祖籍是江西，从江西搬到湖南，然后再搬到利川这个大山里面。以前最开始它这个相当于是围墙，大概高度有2米，后面慢慢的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现在这里住的人不多，就剩下几位老爷爷住在这里，一位爷爷是80岁，还有一位是73岁，还有一些老奶奶，老奶奶就基本没上来，在家里休息。同样的，我们刚才看到这些爷爷们呢，他们基本都是亲戚关系，就打个比方说，可能堂兄弟。这个地方我就参观完了，当地的村民非常好客，一看到我来，有好几位爷爷给我介绍，其中呢有位那个叔呢，因为那个稍微年轻一点的，还叫我去他家里吃饭，我就在家里吃了一顿，非常感谢他们，非常好客。确实啊，走到这些农村、山区的农村，当地的村民都比较好客，比较热情，非常感谢他们。那这个地方我们就参观完了，希望呢下次如果有机会来到这个地方，那这里呢已经变了，
确实与众不同，非常神奇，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因为里面没有蚊子，外面有蚊子，所以这个200-300年的未解之谜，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解开。我个人估计，可能就是里面一些石头或者其他的一些东西造成的，就是有气味，可能让蚊子不会进来。大家猜想是不是这样的？有知道的在评论里面说一下。